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主持人宝儿。哼，不要给人家打针啦，最讨厌打针了。哼，好啦，广受各位玩家最喜欢的战斗女子学员，这次可是要到医院来研习喽。这样的二次元医生，我可以。啊，我们赶快来看一看改版后的少女们会有什么样妩媚的模样吧。新手女孩们上课喽！由周内所带来的战斗女子学员，这次要带着女孩们去参加课外活动。各位可爱的新手女孩们全部都要接受医疗研习，而受惠的就是玩家们啦。这次改版包含了陈海遥香、重盘胡桃、晴泽莲华、千岛怨风、招比奈心美、连见乌拉拉等人摇身一变，成为性感又甜美的护士及医生。而特别的是，这次医院剧情事件将会因为选择的分歧选项而有所改变，故事结局也会不一样哦。坐上院长之位者是谁，就取决于手机面前的玩家们喽。此外，这次也将从1月26日起到2月17日，连续开放关卡及丰厚奖励，有兴趣的玩家们千万别错过喽。